大家好，我是爱吃爱喝爱肚子的大眼儿。到中午了，饿了饿了，整点吃的去，坐。看不穿你的眼睛，藏有多少悲和喜，像冰雪细腻又如此透明。杀猪菜，尖椒干豆腐，火爆烧花，里边有腰子花和那个鱿鱼花。我来了。仿佛片刻就要老去，整个城市的孤寂。还是小绿提醒，不止一个你。天冷，吃点热乎的。嘴，昨天吃的那个辣椒好像没吃对劲儿。小店吧，味儿是挺好的，就是实实在在、踏踏实实的做买卖吧，没有说什么颜值可言。他把我的可爱的血肠做成啥样了？味儿好，什么神仙的味道？五花肉啊，猪肝啊，还有那个苦肠，热乎。想象危机，我们之间的距离。酸菜汤，我又不是你的谁。凋零的玫瑰，仿佛希望化成灰。要不是痛彻心扉，谁又记得谁？只是云和月相互以为是彼此的盈缺，不能哭喊。你就说那老太太出来，我这背景牛吧？老太太没在这儿，给我呢。让老太太就这块一个角落。家里呀，两个人呢，都老太太。曾经的最美，独自一个人，熟悉。你的鞋，别问你在想谁，不去追回一腔憔悴。爱过的机会，真是一粉碎，人是。小伙伴，你们爱吃腰子吗？该说不说啊，够味儿，霸气。我又不是你的谁，不能带给你安慰。内心里枯萎凋零的玫瑰，仿佛希望化成灰。要不是痛彻心扉。驴肉馅的，大
驴肉馅的蒸饺是特色，你要是必点。之前吧，是因为他们那个煤气好像需要修啊，要不我早点了。实在是太哇塞了，太鲜了。曾经的最美